昨天刚提的奔驰 E 级，今天就损失了10多万，保险杠都给干裂了，所以从天河拖车过来给我维修。车主说这是买的2手奔驰，本想开着它去酒吧找真爱，没想到心情太过激动，一没注意就撞到护栏上面了。去到4S 店定损就要10万块，车主实在无法接受，刚买的车又得赔10万进去。这时想起之前收藏过我们专业维修底盘和空气减震的视频，知道我们不但价格实惠，使用的配件也都是原厂件和大品牌件，价格还是4S 店的1/10。二话没说就直接联系拖车把车拖了过来。视频看到这里，不妨点赞收藏一下，给手艺人一点鼓励。你们猜猜这次大维修下来花了多少钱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